我问你，科技进步的具象化是什么样？那绝对是家电对我们生活带来的变化和革新。以前选空调只要能智能就行，结果用上了，发现不光丑，月底看电费更是一黑。现在选嘛，颜值、功能、质量是必选项。如果追求再高点，不仅吹着像自然风，还要能杀菌消毒。能满足这些条件的空调，我找遍了门店各个款，最后认定了它——卡萨帝星越空调。光看颜值就知道不同凡响。对比普通空调，它可是多一路送风，冷风带着自然风混合吹出，分离柔和自然。即使家里有小孩，也不用担心吹着头疼感冒。就算全屋温差小，大热天也不用追着冷风跑了。分量大的空调真的分分钟能表现什么叫1秒入冬。你就看这分量，2025立方每小时的澎湃分量，下班到家瞬间可以把室内空调调整到自己舒适的体感温度。颜值和实力兼备才是家电的长久之选。全能加双排黑金次片材质，用10年也不用担心。不过说过来，目前卡萨帝联合苏宁、易购已开启品质换新节，双补至高30%。抖音还有49袋417的团购券可以跟线下活动叠加使用。活动不常在，趁现在把真品鉴真锁鲜的卡萨帝致敬601冰箱也一起带上，吃着西瓜，喝着冷饮，吹着空调，这才是完整的夏天。